在转变，所以前后可以摄影跟拍照哦。欢迎各位来到友达学英馆。现在您所在的位置是生命之门眼前所看到的是由28台友达55寸体展边框高画质显示器所打造的多层次功能，所播放的影片内容为大自然实景拍摄，结合电脑动画，借由以台湾各地自然生态景点为主的水域影像，传达植物如何透过自然界中的力量，包含风力、水力、动物力，或是植物自己的力量，传播花粉及种子繁衍生命的意象。在影片中，您将会看到对方小海角靠水面传播种子，带有翅膀的松树种子靠风力飞翔，以及更旁边的国家自己掉落并散出种子的影像。您将身临其境的与植物一同经历生命的旅程。欢迎各位来到友达博物馆。